姐姐，我快要被热晕了啦！对哦，真的耶，今天外面太阳好大哦，日头暗蓝。彤彤姐姐，我已经热到听不懂你在说什么了。哦，日头暗蓝就是说外面太阳很大，日头暗蓝。是啊，热到我都不想出门了啦。所以还是下雨天比较好啊。可是露一天要撑伞呢，好麻烦哦，我不喜欢。彤彤姐姐，你在说什么天呐？哦，我说露一天就是下雨天。没错没错，我也觉得撑伞呐是一件很麻烦的事情呢，所以我投好天气一票。好像露一耶。真的吗？露一耶，太好了！等等啊，就不会这么热啦。真的好热哦！到底有没有开冷气啊？有啊，我有开冷气，是我开的啊。该不会你又拿错遥控器，拿成电视遥控器吧？好像有可能哦。小蜜。日头暗蓝，太阳很大。好热哦！外面日头暗蓝，要记得多喝水，才不会中暑哦。露一天，下雨天。不知道明天是什么天气呢？听气象报告说，好像是露一天哦。哇，好开心哦！日头暗蓝，还有露一天，这两句有关天气的客家话，你学起来了吗？哈克乌拉拉，我们下次再见喽！张来了。